烘衣仓真的能用爆，3个私房的方法推荐给你。第一招不藏私，我大推的用法，隔天要穿的衣服很皱没关系，不用花时间烫，拿去泼一点水，挂进烘衣仓，隔天直接穿，还有一点阳光的味道。第二招，鞋子湿了放进去烘就对了。我之前用专门的烘鞋机，温度很够没错，但近距离的烘法会破坏鞋子的胶条，一下子鞋子可能就开口笑了。烘衣仓360度均匀热烘超赞，或者是换季暂时不穿的鞋子，担心会发霉，可以先放进去烘一烘。第三招，吃完烧烤火锅，衣服外套臭臭的，放进烘衣仓，热风加 UV 杀菌，快速去味又干爽，不用整件衣服丢去洗，不常洗的抱枕、娃娃，通通交给烘衣仓，一台多用，根本是居家神队友。有需要留言或私讯我哦。